你看你，以前这么嚣张，现在还是一样，一点儿也没变。你还说我嚣张，你现在挑我毛病了是不是？嫌弃我是不是？你看看你咄咄逼人的样子，还不嚣张呀？真想拿个镜子给你照一照。你你你什么你？你说不过我 <laughs>？哎哎这、哎、这哎,哎怎么咬人呢？你这毛病一点儿也没变，还是会咬人。改不了了，就这样了。这是谁不会呀、啊？咬人我也会，我也能咬。<laughs> 江华、啊，下楼吃饭了、啊。你舅舅。江华，哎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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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别说话。呦，徐徐总啊！啊，好，好，好，你你你们先忙，先忙，忙完再下去。好，忙完再来啊。 年轻人，<的>再忙一会儿，忙、啊、什么呀？你猴猴急，这。<laughs> <laughs> 时间不早了，咱们先去吃饭吧。江湖在哪儿呢？咱们一块儿吃。我就先不过去了，因为我过来的时候吃过了。啊，那你先去拿房卡吧。江湖给他们留两间房，房卡在前台呢。好。我一个人一间。想什么呢？咱俩睡一间。啊？打个拼一个。这叫什么夫妻吗？ 睡啊？嗯，睡不着。再说起鞋子，就知道。你等一下。 不是，你怎么从那跳过来？你知道有多危险吗？没事，以前跳的不比这高。那是以前，现在你不一样了。啊，那个最后一次了，你下次不会让你担心了。来，来，就知道你晚上会饿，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嗯，吃吧，吃饱了才会有灵感。 嗯嗯嗯。哦，你吃完早点休息，别熬太晚了。 来啦！人呢？小虎。